百孝经，天地众孝，孝当先一个孝字，全家安，孝顺能生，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，自古忠诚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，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，孝孝亲亲则莫回言。惜乎人间不识孝，回心复孝天理，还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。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，福禄皆由孝字的天，将孝子另眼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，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，公婆上堂能尽孝，又若孝来又若贤女的书名，先学孝三从四德，孝在前，孝在香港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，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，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，处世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的和天。孝经孝文法，孝劝孝父孝母，孝祖先父母生子，原为孝能孝就是好儿难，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排堂上，父母不知孝不孝，受穷莫怨天。孝子念代太和相入孝出替自然安，亲在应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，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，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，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，能孝不在平和，富善体清心是孝难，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，孝从难处见真孝，孝容满面成亲颜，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关寡亲隐单感紧，孝来光阴快，亲有我孝寿由天，生前能孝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，孝顺传家，孝是宝，孝性温和，孝味甘，羊羔贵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，亲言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时可怜，百行万善孝为首当之，孝自是根源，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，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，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，念得十遍千个孝，念得百遍万孝，全千遍万遍，常常念消灾免难百孝篇。